据说这个是世界上最小的空调。那么如果我把它装在房间里，效果会怎么样呢？我买来了啊，迷你小空调，看到没有？现在这空调没满月都出来干活了。开箱。可以看啊，这个就是空调的控制系统啊，它需要4节电池。这个呢就是我们小空调的外机啊，这个是内机，咱们拆开看一下啊。哇，这袋这么结实吗？可以看啊，空调好，这个包装都不一样。可以看兄弟们啊，这个空调居然还是美的的，麻雀虽小啊，五脏俱全。看它这个里面也是有这个风扇叶的。然后呢，这面呢我们就直接给它固定到墙上，这个好像没法固定啊，粘个胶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空调的内机啊，通过它来吹冷风。那么接下来咱们就试一下，看看这东西到底有多凉爽。会员不知道，在看视频时先点赞，再到评论区评论，输入抱抱，再艾特你的抖音好友，就会出现一个大大的可爱表情，赶紧去评论区试试。哇塞，是真的吗？我也试试啊，在评论打一个抱抱，然后再艾特一个人发送。哇塞，真的出来抱抱的表情了，你们也快去试试。好了，兄弟们，线已经连上了，接下来咱们打开这个开关。哇，你们听，已经开始制冷了啊，兄弟们，这风扇一直在转。哇，你们听，它这个转速越来越快啊！哎，不对呀，它只有连接外机的线，这个内机怎么没有线连着呀？这什么意思啊？哇，你看，里面就是个空的，这是个假的呀！拜拜。